弟子问其故，谦之曰：“先。”PG 2103。观来，是夜卒。前一日，忽言无气息不接，腹中大痛，而行止如常，至明旦便中。须臾，口中气状若烟云，上出窗中，至天半乃消。尸体隐藏，弟子量之，八尺三寸。三日以后，烧缩至脸量之，长六寸。于是诸弟子以为师姐变化而去，不死也。时有京兆人为文秀，隐于松高，真意京师。世祖曾问方士，金丹士多曰可成。文秀对曰：“神道幽昧，变化难测，可以暗喻，难以预期。承袭者受教于先师，曾闻其事，谓之为也。”世祖以文秀官幼豪族，风操温雅，言对有方，遣与尚书崔泽一王巫山河丹，竟不能救。十方士智者前后属人，河东其倩好乡人。世祖贤之，拜倩上大夫。引阳降略，闻喜无少，道引养气，积年百余岁，神气不衰。恒浓言平仙，博览百家之言，然不能达其意，辞战应对，一指可听。世祖欲受之官，终辞不守。扶风鲁齐，遭贺连屈节暴虐，必得寒山，教授弟子数百人。好方术，少事欲。河东罗崇之，长耳松之，不食五谷，自称守道于中条山。世祖令崇还乡里，力谈其请。崇云：“条山有穴，与昆仑、蓬莱相属。入穴中得见仙人，与之往来。”诏令河东郡给所需。崇入穴，行百余步，遂穷。后诏至，有司以崇屋往步道，奏至之。世祖曰：“崇修道之人，岂至期望以诈于世，或传闻不审而至于此？古之君子，敬人以礼，退人以礼，今至之，是伤朕呆贤之意，遂赦之。”又有东来人王道义，少有绝俗之志，隐寒性山四十余年，断素食脉，通达经章，书符录，常隐居深山，不交事物，年六十余。显祖闻而召焉，青州刺史韩颓遣使旧山征之，亦乃复都。显祖以其人守本操，遂令僧曹给衣食，以终其身。太和十五年秋，诏曰：“夫至道无形，须祭为主，自有汉。”以后致力谈词，先朝以其至顺可归，用力似雨，袭京城之内。PG 2104。居舍上西，今者李宅至彼，人神伪凑，非所以知崇治法清净神道，可疑于都南桑干之阴，月山之阳，永至其所，给户五十，以供斋寺之用，人名为崇虚寺。可召诸州隐士，圆满九十人，迁落一夜，种如故事。其道坛在南郊，方二部，以正月七日、七月七日、十月十五日，坛主、道士、高人160人，以行拜辞之礼。诸道士罕能精致，又无才术可高。武定六年，有司职奏罢之。其有道术，如河东张远游、河间赵敬通等，其文襄王别致管京师而礼皆焉。